内存频率的上限由主板决定吗？其实这句话不全对。为什么我主板设置里内存频率能调到7000多，但开不了机呢？真正决定内存频率的天花板是 CPU 里边的 IMC， 也就是内存控制器。为了验证这点，我找来特挑的威刚 D50 内存，开个 XMP 内存频率就可以到4800。主板微星 Unify X 也是被工程师林大超到了6000的内存频率，这样主板和内存都不会成为测试瓶颈。我们来挑 CPU。就是买盲盒。